甜、苦、辣、咸，每一个人喜欢吃的口味都不一样。当然，吃东西的时候最重要就是要选一个你自己最喜欢吃的口味啊。所以你要问才会选到你最爱吃的口味。这时候你要说这句话：呀，黑马给米西给，呀，黑马给米西给，呀，黑马给米西给。这是什么口味的？学会了这一句话，当然你就可以挑到你喜欢吃的口味喽。接下来我们来看看这句话怎么使用。走，呀黑马给米西给。那现在啊是下午休息时间，是不是应该换你表示一下？表示一下。里面有一家面包店，它的面包浓厚丝，我请你吃。尚伟，这边的面包随你挑，我请客。那你介绍几种好吃的口味啊？这个还有这个，这两个看起来很像哎。呀黑马给米西给，这是什么口味的？这个呢是哈梅咸的，里面包的是肉松。哦，是哈梅咸的，里面包的是肉松。那这个嘞？这个是卡梅甜的，里面包的是奶酥。好吃吗？超好吃，我喜欢。这个，它里面有火腿，还有鸡肉。哦。这个是沙拉嘛？那它也是哈梅咸的，而且你说它里面有包鸡卵、鸡蛋，还有火腿、火腿。那你也喜欢对不对？那我们一人一个。好，那你啊，这样子之外，我还可不可以再多挑一些啊？当然可以啊。复习时间，面包，面包，面包，这是什么口味的？呀黑马给米西给，呀黑马给米西给，咸的，哈梅，哈梅，鸡蛋，鸡卵，鸡卵，甜的，甜梅，甜梅。行真嘢客家 V&B， 分享大家聽下嚟講客家話。